哟，这间是听说，槟榔最好吃的全都叫做丢就全都。其实，在 KL 有很多的分行了，然后今天我们来到它的槟榔的 HQ。这个就是虾膏，是不是？虾膏，是不是？开玩笑。你不要说他们啊。我先来试一下的这个沙，那个味道都是，就是那种酸酸、辣辣、很阿桑的味道。我看主角是这个，它的红豆是大粒的。我比较喜欢麻婆小粒，因为小粒的不知道为什么甜甜的，大粒的有点甜。这个是不用讲的啦，肯定是酱的。